成叫修车，我俩拆成叫艺术。谁来数数地上零件多少？接下来的全车电影就是这可是正常的生产咱们坐老车翻新，实现7摩纳米级均匀负重。德国进口小车，这个是18四分。线数返老还童，人车线他们当然是老车的意味着要来进行重做保持气味有效的这是做出前后的对比。再次进行模仿，变数自动归位，很帅的。就是发动机大修的部分，凸轮轴直摇臂磨损。场配件引导时，一人一机，开始组装，大家一起学起来。原厂扭矩90度。丝滑程度
部件都必须注意它的模糊。看看翻新前后的蜕变完成，开始组装。翻新开始，软化工艺。上次看看这翻新，所有底盘件从中站对接开始。发动机上车，流水必须用原厂。最后进入。看咱俩这熟练的，谁敢说装完不理？最后一次模仿时，这辆 CLS 曾是被遗忘的知识时，今天却在方向盘传递的不再是空暗示，而是20年前工程师埋进的。真正的机会永远不会，它只是躲在时间里，等一个懂它的人，把生锈的思想化成生长。所有征服的梦都是个破茧成蝶，就像在活出赛道产生新的事物，让我们在人生把生锈的日子不断地长连钢铁都能反弹成正，我们凭什么不和时光打个漂亮的弯？